嗨，大家好，我是拿岩，欢迎来到科技美学。那刚刚呢，我们和大家一起观看了三星全球的发布会啊，一起了解到了三星的 S 八和 S 八 Plus 这两款产品。那么我们下面呢，就和大家一起啊，来看一看这款产品真机上手的情况到底是怎么样。虽然我们体验的时间也比较短啊，但是呢，关于这款产品的方方面面，还是给了我们很多的感受的啊。下面一起来看。S8 作为三星的年度旗舰，受关注很正常啊。即使是三星已经尽最大努力去保密，不过群众的热情还是很高，这和挖掘 iPhone 的谍照热情差不多了啊。所以呢，大家在之前网上看到的那些谍照基本属实，不过真机呢还是比曝光图要震撼许多。息屏下呢，前置面板弧度比谍照还要窄啊，给我们的感觉更加的紧凑、更精致。不同角度的光线下，光影变换和玉石一样圆润啊。在机身的三维方面，得益于超高的屏占比，用更小的尺寸得到了更大的屏幕。S8 呢，整机的三维尺寸比 S7 Edge 还要更小一些。和5.5寸的 iPhone 相比呢，5.8寸屏的 S8 呢，更是小了一大圈啊。6.2寸的 S8 Plus 呢，机身尺寸和 iPhone 7 Plus 不相上下。那如果你很看重屏占比的话，这几台机器放在一起的感觉并不是同一代产品了。另外呢，关于屏幕的覆盖，S8 和之前广受关注的 Xiaomi Mix 的全面屏是两种风格。Xiaomi Mix 呢是内容占满屏幕，而 S8 的两侧的边框呢几乎覆盖正面板啊，像水滴溢出的感觉。S8 和 S8 Plus 的分辨率比较特别，软件方面呢可以手动调节分辨率，从最低的1480x720到中间档的2220x1080，再到最高档的2960x1440。为什么和我们常见的全高清或者 2K 分辨率不同呢？因为 S8 的屏幕比例呢不是传统的16:9，而是18.5:9。玩游戏的时候呢，比如说最近流行的《王者荣耀》，那屏幕呢会多出部分视野，看到的东西更多，就和桌面端21:9的超宽显示屏类似啊。你看到的内容比对手更多，对于玩游戏的人来说啊，这个很关键的。之前最关心的开孔问题啊，确实是很多啊，不算听懂还有5个。当然了，这也是情非得已啊。新加入的虹膜识别等呢，需要占位。如果是浅色面板，看着会很不舒服。好在呢，三星解决的方式比较直接，无论什么配色啊，前面板的顶部和底部都是黑色，你就不用担心开孔太多了。怎样才能加入科技美学的公众微信呢？我们打开微信，选择通讯录，点开订阅号，点击右上角的加号，在查找公众号的框中呢，输入科技美学，看到那个熟悉的图标了吗？点击就可以加入进来了。如果你不嫌烦的话呢，还可以将科技美学的账号添加到你的桌面。在科技美学的公众微信账号呢，有关数码的任何问题，你都可以向我提问。每天呢，我都会以语音的形式回答大家的问题。三星呢，这次为了超高的屏占比啊，可谓是破釜沉舟了啊，连自家标志性的实体 Home 按键呢都给去掉了。当然了，前面呢还是加入了虹膜识别。除了屏占比呢，前面板最大的变化是取消了实体 Home 按键，沿用多年的椭圆形 Home 按键呢是三星的标配啊。Always on Display 呢这个功能大家都应该有印象啊。那么三星这次呢又做了调整，S8 屏幕下方的中央位置有一个常亮的方形图标，息屏的时候呢照常显示，用力按压可以调出不同的解锁方式，因为 S8 的屏幕呢是支持压感的。背面呢，S8 就没有正面惊艳的感觉了啊。玻璃材质，相机模组略微突出，在可以接受的范围之内。上代的 S7 Edge 啊，被吐槽的一点呢，就是只有正面呢是弧面玻璃啊，背面手感不佳。S8 呢，在手感方面得到了补足，背面的弧度呢，拿着也足够的舒适，不再像 S7 Edge 那样硌手啊，手感提升明显。Home 按键是没有了，那指纹传感器还在，只是呢，移到了相机模组的右侧。补光灯和心率传感器之类的模块呢，移到了左侧。不得不说啊，后置指纹设定还是会让很多人花时间去适应的。那目前市面上常见的后置指纹区域呢，都在中轴线附近，
我们解锁手机呢，也经常在中间找位置，一到右上角之后不太适应啊，不容易够到啊。S8 Plus 的屏幕尺寸更大啊，难度呢也可想而知了。按键方面新加了一个人工智能助手呼出键，那作为智能助手呢，Bixby 和 Cortana 和 Siri 不太相同啊。Bixby 呢是一个设备的帮手，可以帮你更轻松地使用手机完成一些任务。最初的版本呢功能有限啊，基本上是一个更全的 Blackfeed，今后的功能会不断地增加。所以啊，现在的 Bixby 的作用是让 S8 的系统软件更好用一些。配置方面呢，最强的处理器骁龙835，再加上 4G 和 64G 的组合，之前传言的 6G 内存这次没有消息。相机部分呢是 S 系列的常规升级，主要是像素和光圈参数都一样。软件方面呢，加入了一些流行的玩法，但大部分的操作逻辑和 S 系列是一样的。因为体验的时间很短啊，我们只拍了几组样张。从样张上来看呢，S8 和 S7 Edge 区别不大，白平衡、曝光到风格细节，二者都是伯仲之间啊。这也从一个侧面说明 S7 Edge 的成像素质啊，放到今天也是非常优秀的。那 iPhone 7 Plus 呢，习惯性的偏暖，曝光也更加准确一些啊，解析力不如高像素的 S8 和 S7 Edge。放大纸币数字的边缘呢，iPhone 7 Plus 已经开始模糊，三星还是比较锐利的。那这组样张灯光打在枝叶上反射的灯光呢，也被 iPhone 7 Plus 忽略了，呈现原本的绿色，没有 S8 和 S7 Edge 那样的质感。在色彩和高光的部分呢，iPhone 7 Plus 都要稍逊色一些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我们快速和大家一起体验三星 S8 和 S8 Plus 这两款产品上手的一个情况。第一印象还是不错的啊，特别是颜值方面呢，令人相当的震撼啊。比较小的机身，比较大的屏幕啊，这在以前呢都是概念机，那现在呢都已经来到了我们的身边。好了，虽然我们体验的时间比较短了，但是呢我们还是能够看到这款产品上面有很多的亮点。当然，更多的详细的测试，包括和它主要的竞争对手，比如说苹果啊，比如说华为啊，那么我们将会在后续的视频当中为大家详细的带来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本期科技美学视频的所有内容了。欢迎大家关注我们的微信、微博，那每天晚上呢，我们都会在那里用语音的形式和你来共同交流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本期视频，我们下周再见。